各位好，欢迎您收看《防务新观察》，我是浩毅。据美联社报道，美国、日本、澳大利亚和菲律宾于4月7号开始在南海举行首次联合海上演习。具体内容，我们首先来看第一个观察短片。据美联社报道，美国、日本、澳大利亚和菲律宾于4月7号开始在南海举行首次联合海上演习，其中包括反潜战训练，共有5艘军舰参加演习，澳大利亚还将派一架军机参演。另据日本读卖新闻报道，美军与菲律宾军队将于4月下旬开启本年度的肩并肩军演，法国和澳大利亚也将参加演习。此外，关于日本自卫队正式参加该演习的协调工作正在进行中。菲律宾驻美国大使何塞·罗姆亚尔德斯向媒体表示，在美日菲首脑会谈期间，有望就所谓南海联合巡逻达成共识。据悉，该巡逻行动将在军方与海岸警卫队的框架下分别展开。此外，日菲两国政府已经就定期向菲律宾派遣自卫队并进行轮换部署展开研究。4月7号，中国人民解放军南部战区为南海海域组织联合海空战巡，一切搅局南海、制造热点的军事活动尽在掌握。另据中国海警局新闻发言人甘宇表示，4月4号，菲方组织多艘船只非法为中国南沙群岛后藤礁临近海域活动，中国海警依法依规处置，现场操作专业规范。中国对包括后藤礁在内的南沙群岛及其临近海域拥有无可争辩的主权，非公务船打着所谓护渔幌子非法侵权挑衅，组织媒体蓄意煽炒误导，持续破坏南海稳定。我们正告非方，任何侵权伎俩都是徒劳，中国海警将依法在中国管辖海域常态维权执法，坚决维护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防务新观察正在播出。欢迎二位。首先请教李女士，我们注意到美日澳菲四国在南海举行联合演习，那么从它的规模和演练的科目来看，有着怎样的特点？那另外，此举会给亚太地区安全新增多少不确定性？我想从当下呢，特别是这次几个国家派出的整个的护卫舰来看呢，整个吨位大约是在3000吨左右。实际上，整个呢，我们知道这个吨位体量并不大，但是呢，这里面呢，我觉得它透露出的信息还是非常敏感的。第一个呢，这是首先呢是四方首次真正意义上的联合的这个演训，而这个联合演习呢，在过去之所以不能够成型，是因为呢菲律宾它实际上是没有和美国、包括日本、包括澳大利亚能够匹配的作战舰艇，所以这次呢，我觉得它实际上这个演习在设定上它是和菲律宾取齐的，在整个比如说海上的编队行进，包括通信、包括互操作方面呢，它能达到一定的水平，这是过去呢没有过的。那么第二个层面呢，实际上这个编队呢，它实际上也是在这个敏感区域的出现，特别是在巴拉望岛西北海域。那么在这个区域出现呢，我觉得它本身也是对菲律宾在仁爱礁方面的它的这个冒进行动的一种支持和支援。显然呢，这个信息更加敏感。所以再加上如果说这里面考虑到反潜战的这个设计哈，实际上澳大利亚还应该再出动一架 P8A 反潜机，那么有没有可能再有其他国家的这个潜艇出现？比如说澳大利亚它也可以出动它的潜艇，那么整个在这个区域它实际上囊括的敏感区域的幅度是非常宽的。所以从这个角度呢，我们知道当然这个演习呢，它对于整个南海的和平稳定的破坏性是极大的。那么第二个呢，实际上非常核心的点呢，就是整个这个区域的相关国家才是处理南海事务的真正主人，在整个处理南海事务方面呢，是要采取外交的原则，采取管控分歧的原则，采取控制冲突升级的原则。那么当然菲律宾当下引入域外大国，而且这么多国家的战斗舰艇进入，那当然你首先就是不是以外交手段，你是准备以非和平手段在解决南海的冲突问题。所以这个呢，我觉得这个演习本身虽然它的规模不大，但是它对于南海的和平稳定和南海行为宣言它的破坏性是非常大的。王先生，那我们看到这个菲方一系列的举动还不仅如此啊，那近日菲方组织多艘这个船只在中国的南沙群岛的后藤礁进行非法活动，而且还组织媒体蓄意煽炒误导。那这个后藤礁的位置有着什么样的特点？同时暴露出菲方什么样的企图呢？菲律宾在这个中国的这个后藤礁这一系列的这种非法活动啊，实际上反映了三个方面的这个问题。一个就是后藤礁的这种
重要的战略地位。第二个呢，就是现在当下的一个比较复杂的南海的形势。第三个呢，就是菲律宾想在这个地方做一系列的小动作，为他谋取自己的这个私利。从后藤礁的战略地位中间，我们可以看到它非常显著的一个特点呢，就是这个地方是一个这个具有极高经济价值的一个渔场，它是一个传统的这个渔场，所以渔业资源呢实际上是非常丰富的，可以带来丰厚的这种经济利益。另外呢，这个地方的这个水下呀，实际上它是有这个非常丰富的石油和天然气资源。菲律宾就是盯上了后藤礁这个特殊地理位置中间的这种重要的经济和战略价值。第二个原因呢，就是近期南海的形势实际上是非常复杂的。那么菲律宾认为呢，就像这个美日啊，还有这个澳大利亚，他们这样的通过这样的一种这个多边的这个形式再给他站台，他认为他底气比较足了，所以想在这个地方营造出某种这种冲突升级的，或者说是情势升级的这样一种这个态势，为他自己的这种在这个地方谋取私利呢，营造一个所谓多边参与的这样的一种这个态势，这是跟他当下的特殊形势有密切的关系。我们应该看到呢，这个不管菲律宾在这个地方它采用什么样的这个小动作，在中国的家门口要做这样的一些小动作，图谋上不管是谁来给他进行这个站队，在这个地方都是小泥鳅翻不起大浪，一切都在我们的掌控之中。那另外我们注意到，菲律宾驻美国大使近日表示，美日菲三方在会晤期间就所谓南海联合巡逻达成共识。那么请教李女士，这个所谓南海联合巡逻具体会以什么样的形式进行，又包藏着怎样的祸心呢？我想如果说呢，这次美日菲三方首脑会议那么确定呢是这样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内容的发布，那么显然呢，将来就是这种常态化的联合巡逻加上联合演训，它会机制化。我觉得这是首先呢当下面临的一个首先的突破，也是一个最大的挑战。那么第二个层面呢，我觉得应该说未来呢，它还有一种更大的一个模式，就是说呢，依托目前呢美国去年在菲律宾新增的四个基地，北边三个，巴罗旺岛一个，那么呢把它的美国的陆军、海军陆战队包括空军，更多的士兵会出现在菲律宾，同时呢还有更多的国际元素，比如说日本自卫队的舰艇，包括澳大利亚的舰艇，它就不是一个好像只有演训的时候才出现，它会平时比如说就在马尼拉，那么包括像目前我们说巴拉巴克，那么包括一些它的空军基地和它的一些海军的港口出现，那么做一个常驻的力量，在这个地方呢实际上也可以给菲律宾提供更大的一个底气。所以这轮调整呢，我认为这是从相当于近段时间整个呢南海局势紧张以来，美国呢多次为菲律宾公开站台，而且呢公开的它的滨海舰多次出现在仁爱礁附近给菲律宾撑腰打气。那么从这个阶段以来呢，进一步的一个事态的严重升级，就是以一个固化的形式，那么以一个三方的联合的这样一个声明的形式，把它整个固化在菲律宾当下，它的后续可能还会引用它的一些条约啊，或者更重要的一些文本，那么这个呢它就会使得菲律宾找到一个更加的机制化的国际力量引入的这样一个机制，这个对于南海局势我觉得会造成非常重大的影响。有日媒炒作称，美国陆军计划于今年在亚太地区部署新型中程导弹发射系统，此举意在加强对中国的威慑。我们来看短片。据日本朝日新闻报道，美国太平洋陆军司令查尔斯·弗林日前表示，美国陆军计划于今年年底前在亚太地区部署新型中程导弹发射系统。报道称，如果美军落实这一计划，这将是自冷战结束以来美国首次在该地区部署陆基中程导弹，也将是自美俄退出中导条约以来美国首次部署此类武器。另据美媒报道，在美国50个州中，只有49个州受北约第五条款及集体防御条款保护，夏威夷被排除在外。这意味着，美国印太司令部总部或者位于珍珠港的美国海军基地如果遭到打击，北约其他成员国将没有义务出兵。此外，据日本产经新闻报道，美日希望在4月10号的美日元首会谈上，就联合研制并生产防卫装备加强合作。报道称，美日还将就促进日本自卫队和驻日美军的设施共用达成协议，预计双方会就美军在紧急情况下灵活使用日本国内的机场和港口达成一致，并将相应内容写入美日首脑会谈的成果文件中。防务新观察继续播出。请教李女士，我们看到根据美媒的相关报道呢，美国的50个州啊，只有夏威夷不受北约集体防御条约的保护，那么此时在亚太炒作北约
保护范围有何企图呢？我觉得首先呢，他这个逻辑就是说呢，我通过说明夏威夷呢并不处在北约目前整个集体防御条约的保护之下，然后呢为在这个方向可能部署中岛找到一个理由。我觉得这个逻辑呢现在看来很清楚。所以首先呢，就是为什么会有这种声音呢？我们看到包括 CNN 爆了以后呢，看到美国国务院的发言人也对这样一个事实做了一个验证，就这个消息做了一个验证。他的意思是什么呢？就说呢，整个北大西洋公约呢是1949年签署的，但是呢整个夏威夷作为美国的第50个州是在1959年的时候，也就10年以后才并入美国的版图。所以他认为呢，在签署的那个阶段，那么夏威夷本质上它是并不包含在北大西洋公约的第5条。但是呢我们知道呢，这个北约呢它整个这个集体防御机制呢不仅有第5条，实际上它还有第6条。就第6条呢当时确实是对于地理空间呢做这个限制，也就是在签署的时候，包括欧洲国家包括北约的缔约国，他们的当时的国土面积是属于被保护的范围。这是我们刚刚探讨的，就是它合理合法的一个方向。但是呢同时呢我们知道呢，它还有另外一个第4条。第4条就是，如果北约成员国感觉自己的主权安全受到威胁的时候，也可以启动集体防御条款，所以它并不是一个绝对的。那么第二个角度呢，我认为这个结论的出现呢，它实际上导致一个新的后果，就是我们知道夏威夷它到底有什么，实际上是美国印太司令部所在地，对吧？同时呢，珍珠港呢还有它的西卡姆海军基地，这两个地方，他认为未来呢一旦遭受攻击，那么夏威夷显然是极大的一个不安全因素。但是我们知道这里面假定的是，那是谁可能对他发起攻击呢？所以我认为他这里面设定的潜在的敌手也是非常清楚的，所以他以这样的理由来炒作，就表明呢将来呢完全可以在夏威夷包括他整个在印太地区的盟国的纵深来部署中岛，他都可以通过这个逻辑找到借口。而且我觉得还有一个更大的危险，就是说那当然美国可以以这样一个理由使得更多的北约的其他的力量来进入到目前的夏威夷，还不仅仅是美国自己，也不仅仅是中岛，我认为还可能是引入更多的北约其他的国家也进入到印太的这个框架，这个实际上整个的逻辑还是比较清楚的。王先生，那在结合近期这个美太平洋陆军称啊，在年底前就要在亚太部署中岛，那根据您的分析，它可能会在亚太什么地区来部署？那另外又会给亚太地区构成怎样的影响呢？现在它所谓的要部署这样的一种这个导弹呢，实际上是它的陆军的中程能力在这个背景之下发展起来的一种这个中远程的火力系统。那么这种能力呢，实际上它是可以发射这个标6和战斧巡航导弹的，主要打击的这个目标是对海上的目标进行打击。射程上来讲的话，标6的这一个导弹，它的这个发射的这个射程，对于海上目标进行打击的时候，大致它的射程在500千米左右。那么这个战斧巡航导弹的这个Block 5这个版本，要打击陆上和海上目标的时候，它的射程大约在1500到1800千米。因此我们可以看到，这型武器它要想进行这个部署的时候，它一定是针对这个地方特殊的这个水域，在它的这个性能范围之内来进行这个部署。原来有一种这个判断，是不是可能会部署在关岛啊？部署在关岛，它发挥不了什么样的作用，因此它一定是部署在伊岛链区域。那么最有可能会部署的这个区域呢，就是日本。那么通过在部署在日本这样的特殊的这个地理位置，瞄准着台海方向，有可能是要去封锁宫古海峡、宫古水道，对那个地方的水面舰艇进行这个打击。另外一个，在某些特殊的情况之下，也不排除它可能会部署在菲律宾。那部署在菲律宾的时候，瞄准的直接就是巴林塘海峡，所以在那个区域进行这个部署，一方面可以控制台岛南端重要的这个水道，同时利用菲律宾的特殊的区位优势，还可以对南海方向的这个目标构成相应的这个威胁。所以美国在这个地方选择部署在什么样的这个位置，应该说对于这个地区的这种和平与稳定都是构成了一个非常严峻的一个挑战。那除此之外，我们看到这个美日你就联合研发武器加强合作，那么美国究竟想让日本做什么？那另外我们看到这个在军事上不断的为日本松绑，到底想要达到怎样的目的呢？我想这次呢双方的联合生产呢，我们需要把它放在一个大的，就是美日呢在联合作战指挥体制方面的重大的改革的背景之下。因为这次呢双方这个首脑的这个峰会啊，我认为首先的一个原因就是说驻日美军呢当下它会和日本自卫队形成高度的整合，
而且呢，驻日美军司令部会获得在印太司令部框架下自主决策指挥的权利，这是首先一个非常大的背景。那么其次呢，在这次峰会上呢，实际上他还会做一个宣布，我看到现在有一些媒体上已经爆出来了，他有几个方面呢可能要做一个新的推进。第一呢，就是日本会正式的加入到奥库斯，就是让日本分享奥库斯目前三方他目前已经有的一些技术推进，同时呢，三方也需要借力日本，因为日本呢在生产大型的这个水面舰包括潜艇方面它的能力是很强的。那么第二方面呢，实际上就是双方呢，特别是美日双方的这个武器装备的联合研发生产这一块呢，我看到有几个方向吧。一个呢就是导弹，重点的领域就是防空导弹，因为我们看到美国当下呢，它在防空导弹的整个的生产方面，它的速度呢没有那么快。同时呢，在高超声速武器方面呢，双方会加强联合研发生产，这是导弹这块。而第三块呢是舰船的联合生产，就是美国也需要日本将来在生产大型的水面舰船方面，那么借日本的一臂之力，同时那么在横须贺也可能会成为美国所有在印太地区作战的水面舰的一个联合维修中心。就是它不仅日本要扮演一个联合装备生产的角色，它还要扮演一个联合装备维修的角色。所以从现在我们会发现，日本显然在美国印太框架下它的地位是不一样的，就是说从作战到装备的生产到维修一体化的都是需要日本的强大支撑的。所以这个也是这一轮印太战略调整以后，日本整个它的价值地位在美国印太框架下它的地位更加提高了，我觉得这是很明显的信号。我们再将视线转向欧洲，乌总统喊话西方，称需要25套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我们来看短片。据乌克兰媒体报道，乌国家安全局联合乌军方日前实施了对俄罗斯罗斯托夫州莫罗佐夫斯克军用机场的袭击，至少6架俄战机被摧毁，8架战机严重受损。罗斯托夫州州长表示，防空系统在该州莫罗佐夫斯克市上空击落40余个目标，一座变电站受损。当地时间4月4号，北约在比利时布鲁塞尔举行仪式，庆祝该组织成立75周年。然而各国在援乌问题上的争论让本就暗淡的仪式蒙上阴影。北约成员国外长与乌克兰外长库列巴举行会谈，继续围绕援助乌克兰事宜交换意见。分析认为，北约邀请乌克兰出席所谓生日聚会，但未就乌入约做出新承诺，又在给乌克兰画饼。此外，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日前喊话西方，称乌克兰共需要25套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以保护其领空免受俄罗斯导弹和无人机的袭击。防务新观察继续播出。另外，我们注意到乌克兰国家安全局联合乌军方对俄军发动袭击，那么近期俄军的机场频繁遭袭，这反映出当前怎样的一个战场态势呢？我想反映出呢，当下乌克兰在打击策略方面的一个新的重点，就是呢选择打击俄罗斯纵深甚至腹地的目标。而且呢从现在来看呢，我们会发现几次连续的攻击呢显示呢乌克兰上也具备了这个打击纵深的条件。原因是在于4月2号的时候，当时那次攻击是打到达达斯坦共和国，那么那个射程大约是1300公里。我们看到4月5号，那么包括6号这一轮突击呢，实际上这个距离呢可以达到几百公里吧，比如说600到700公里。所以按照这样一个距离来讲呢，那我们知道当然这次选择的目标它是有备而来的。我们看到更多的俄方公布的拦截数据，就是它没有公布说这个战损，但它的拦截数据呢显示呢俄方一共拦截了53架无人机。那么其中呢在莫罗佐夫斯克这个机场呢拦截了44架，所以显然呢打击这个机场是目前呢乌克兰应该说首选目标。而且从这个基地本身来讲呢，它是驻扎有俄罗斯的第559航空兵团，所以这个地方上包括苏-24、苏-27、苏-34都是到乌克兰前线作战的。那么打掉这个机场，显然乌方它在这个整个的防空方面的压力会大大的降低，这也是它主动选择打击的一个重要的原因。所以如果真的是按照乌克兰一方公布的数据，一次性的攻击这么大批量的无人机，它能够打掉也就摧毁对方的6架战斗机，然后破坏对方的8架，那么这个破坏威力是相当大的。所以从这个角度呢，显然呢乌克兰不仅是选择打击黑海舰队的，用这个水面的无人艇来打击黑海舰队的目标，我觉得它现在有了一个新的，就打击俄罗斯纵深，而且是交叉进行，我并不让你找到我哪个方向是重点，所有的方向我都有无人机的攻击，但是呢我有一次很可能每次选择有一个重点。
王先生，此前的这个乌克兰外长库列巴在与北约成员国外长会晤时啊，说需要这个防空系统，但是我们看到这个泽连斯基呢近日向西方喊话是需要25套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那为什么是25套这样一个具体的数字？那它又会对当前的战场态势起到多大作用呢？为什么是25套呢？因为在前线有1000多千米的这样的这种这个战线，它需要通过爱国者的区域防空能力来覆盖这样一个范围。关键的一点，它在这个西部还有很多重要的这个目标需要进行保卫。原来它在部署这4套爱国者的时候，也就是基辅和哈尔科夫这个重要的方向，其他方向它根本顾及不到。在这个西部非常重要的，比方说这个利沃夫这些地方都不能够用这个爱国者来进行这个保卫，因此他要保卫这样一些重要的，特别他是具有战争潜力的这样的一些这个节点的时候，需要有相当数量的爱国者系统来进行保护。他测算下来，大致需要这个25套这样一种这个爱国者系统。但是我们可以看到，爱国者系统虽然是比较先进，但是在美国它自己又有能有多少？乌克兰要25套，按照美国的标准的话，美国是一个营有6套这个系统，它显然美国人早就说了，它不可能按照美国的这个防空营的这个标准提供给这个乌克兰，也就是按算下来的话，大致应该在一个营有5个连的5个火力单元的这样的一种这种情况，所以25个这个火力单位啊，大致相当于5个。爱国者的按照美国的标准5个营，那他要是提供给这个乌克兰的话，基本上1/3的这个力量都要提供给这个乌克兰，所以基本上是不大可能。所以乌克兰现有的这个4个爱国者这个导弹的这个火力单元呢，美国就提供了1套，北约国家提供了3套，到目前为止的话也没有更多的爱国者导弹系统能够提供给这个乌克兰，所以他现在要求25套，最终能够实现估计完全满足不了他要求，所以现在先狮子大开口，然后能给多少是多少。那另外我们也看到，这个乌克兰是刚刚受邀参加了北约成立75周年大会，那么有评论称啊，北约的这个生日会实际上还在给乌克兰画饼，那这背后反映出什么样的问题呢？我想乌克兰是深刻的知道这是一个饼的，因为我们看到呢，你看5年1000亿欧元吧，那么每年上平均是2000亿欧元。但是库列巴呢看得更清楚，他觉得每年能落实的可能5亿欧元就不错了，所以呢他是深刻的知道这就是个大饼的。但是呢为什么呢？这个消息呢对于当下的乌克兰仍然很重要。我觉得首先呢他传递的第一个信息就是北约会继续长期的支持乌克兰，这个呢我觉得是个定心丸，对于他来讲非常重要。原因是在于呢，现在北约国家呢也在担心，比如说美国一旦到今年年底这个总统大选以后，那么如果说特朗普上台的话，他设想的是24小时解决俄乌冲突，而且呢是以乌克兰呢划几块地割让给俄罗斯做一个基本交换条件。所以对于这个前景呢，显然呢北约当下上不仅是乌克兰是抵触的，实际上北约也在做这个准备。所以我们看到呢，这次就是75周年4月4号的这个峰会，它还有一个更大的变化，就是体现在下一步呢，整个的拉姆斯泰因的这个领导小组，就是每个月的这个例会，它的组织权、决策权可能会从美国正式转向北约，就是说北约的防长轮流担任这个轮值的主席，来持续的坚定的向乌克兰继续提供援助，这是一个比较大的变化。而另一个更大的变化呢，就是很可能北约今后呢，它是以个体的形式，比如说某些国家，你准备以你自己的身份、自己的国家来和乌克兰进行军援，那么你们双方来签署就行了，就不至于因为整个北约框架讨论的时候会有很多国家，比如说个别国家反对，而阻碍了某些流程的进行的这样一个节奏。所以这些呢，我觉得都是当下出现的一些比较敏感的变化。所以我们会发现，潜在的西方国家的支持，乌克兰上是当下它是不可或缺的，所以他虽然知道这是一个饼，但是他也无可选择。北约的数次东扩丝毫没有实现欧洲的安全，反而是将欧洲一步步推向了持续的不安全当中。那就在北约庆祝75周年的当天，有欧洲民众感叹称，如果没有了北约，世界会安静不少。这里是防务新观察，感谢两位专家的分析。